叫逗你玩儿，逗你玩儿。等一下啊，你叫什么名字？我叫逗你玩儿。别别别，稳住稳住稳住，你叫什么名字？我叫逗你玩儿。这回确定了啊，你俩重名。走吧，逗你玩。我跟你走的话，明天见，逗你玩。跟你说话呢。你先别走，你真叫逗你玩是不是？你别在这旺旺，我告诉你啊，你再旺旺，你信不信我咬你？哎哎，逗你玩，你把逗你玩也花了。哎，那逗你玩太抢风头了。你看那个狗就叫逗你玩，多好玩啊，是不是？就是。哎呦，没想到它跟大潘是一个名儿，你知道吗？喜欢狗吗？大潘，我喜欢，真的喜欢，真的真的真的。你喜欢是那种小型犬，还是那种大的那种？当然是小型犬，那谁敢养？我以为他多爷们儿大。家在家里都养了什么宠物？现在养的是猫跟狗的一起养的。我之前那时候养最多是猫啊、狗啊、乌龟啊都养。哎，猫狗一起养，他俩不打架吗？打呀！现在我家狗身上还有一块疤，那个猫从小是挠的，现在还不长毛呢。哎，你家猫狗在那打架，你就搬个小板凳在那坐着看是吗？啊，特别有意思。而且有时候狗都不在的时候，我家猫就找鱼去，找鱼玩去。尤其是那个当地的宠物，我们叫奇葩宠物，它出现它特有的那种性质的时候更好玩。来，咱们看一看接下来这些可爱的小宠物。你能赚多久？发条上多久我就赚多久。开始。哦，根本停不下来。难道你也上发条了？哦，转晕了。哦，你转你也晕。我走我走，往牙往牙去，这才是上上下下的感受。悟空，你又调皮了！哎呀，没接到！哦，够不到！我来也！主人，我只能帮到你这儿了。主人，给我吃一口。好吧，一、二、三，这叫默契。知道什么是飞贼吗？看看这货吧。喂，我说你这是明抢啊。哎，有人拍照，我要红了，我要红了，我这样的舞姿怎么样啊？是不是可以上头条了？冯导带我上春晚哟。一二三睡，这就是宠物。Love the chase and the hunt, and I set the pace when I'm running. I always take what I want, and I always give it 100. Don't need a bank, no, I'm funded. Play the game like it's nothing. I'm always thankful for something. Don't take for granted, stay humble. Now wake up! It's time to look at the enemy. Look in the mirror if he is no friend to me. It's not working out, maybe it's the chemistry. It's time to break up, so what?